大家好，我是一休哥，欢迎来到每日一休。今天我们继续来看维修培训2 Win2000的注册表。上次讲完第一页，我们开始从第二页。修改桌面设置，隐藏桌面所有图标。有些人他是桌面喜欢干净，然后他可以在它上面右键一下，有个这个什么隐藏的意思啊，这个什么有个什么，我记得它是哪里有个隐藏的选项嘛，可以把整个桌面给它隐藏起来。然后这边注册表底下有个这个，新建一个这个，然后给它写个1就可以隐藏了。第二，桌面删除我的文档，把我的文档删除，在这个位置底下删除我的文档，赋值为1。该功能并不是真正的删除了我的文档，估计就是隐藏的意思。桌面删除网上邻居，新建一个这个，这是网络，这上面这是我的文档。删除任务快速启动，删除这个，这是网络的 IE 啊的图标，这是 IE， 然后它这个是图标的意思。打开文件共享添加到网上邻居，网上邻居这边去除。禁止我的文档更改我的文档路径，禁止更改。防止用户更改桌面的工具栏，把用户调整桌面工具栏的长度，不能锁定工具栏上重置放置项目的项目或者工具栏，应该是底下这个可能是叫工具栏吧。退出时不保存设置，禁止活动桌面。这个活动桌面有一个大家知道一下，在 XP 底下，有的时候你的那个桌面图标底下有个蓝色的阴影，其实它有一个方式，好像是在右键显示里面，其中我记得好像有个勾还是什么，类似于跟这个活动桌面有关系，把这个勾给它取消掉，它那个桌面的图标底下就没有个蓝色背景。有的时候是 XP 下是有这种情况，Win7什么东西就不一定了。11. 启用活动桌面，这边这个活动桌面。12. 禁用活动桌面项目可以使用活动桌面，翻译过来就是活动的意思，活动桌面。13. 禁止改动活动桌面的配置。14. 防止用户将 Web 内容添加到活动桌面。15. 只允许使用位图作为壁纸，位图。禁止更换桌面的墙纸，这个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有的时候它墙纸更换不了，你就可以去找一下，在这个底下项目，在这个项目底下是不是有一个这个，如果有的话，它原来是1，你给它改成0，可能就可以改变这个桌面的墙纸了。它这边是说不能改变，你把这个改成0。17. 隐藏外观，隐藏外观。18. 禁止这个什么控制显示，控制面板有个显示也是很重要，有的时候要改变那个分辨率。还有禁止屏保程序，这个可以看一下，有的时候有些人他需要屏保，可以到这个项目底下去看一下是否它这边有个这个，如果它是1的话，你也给它改成0，禁止屏保。20. 隐藏设置功能，在系统底下新建这个，就可以把设置给它隐藏了。
行，今天就先讲到这边吧，剩下的下次再说。我是一休哥，拜拜。电脑外设网络维修小技巧。如何在 Windows XP 下对文件或者是文件夹进行 ESRF 加密或解密？大家要注意一下，这个你最好是在其他地方做一个备份。比如说，还有一种方式，你就是比如说给它两种吧，一种就是不加密不解密，不按这种方式，因为这个加密解密它有一定的风险，有的时候你加密完，因为各种特殊的原因，到时候可能解密不了，要避免这个情况。所以说，你最好在没加密的时候用压缩文件给它压缩一下，压缩到其他地方，或者是两种方式啊，一种用第三方的软件来加密，这个是系统的加密。比如你做2份啊，即使哪边崩掉了，另外一边还有在，这样是比较保险的。或者就像我讲的，你自己用个压缩文件设置个密码，给它压缩起来。但是有的时候保不齐时间久了，压缩文件也会损坏，所以说没有万全的保证的。我们看它这边怎么操作。一，首先检查该电脑文件系统类型、右键属性，就是驱动器，就是比如说你的系盘、地盘的意思，属性，然后有个常规。如果显示 FAT32 就说明不是这个 NTFS 的系统就不行了。如果不是要给它转成 NTFS， 这个转大家要考虑一下，这个有风险，而且这个转换时间要有点久啊，有点久。这个当时我是有转过，当时是什么情况？就是有一个做那个大头贴的一台机器，当时它那个软件必须得这样装在这个 NTFS 这个底下，不然装不上去。所以后面它的又不想重装系统，就想着用这个命令给它搞定了。系盘。比如吸盘要转发就是这样一个命令，注意对数据安全存在分析，检测数据备份后再操作。意思就是说，你对数据的安全存在分析，先就是你有重要数据的话要先备份一下，中间有空格要注意，这个地方中间是空格，然后C冒号斜杠 F 分区转，这边有点忘记掉哈，这里不知道有没有空格。然后 FS 冒号可能这边没有，我感觉应该没有啊。斜杠这个前面可能是有空格，包括这个地方可能也有空格，但是这边斜杠 FS 这边就讲不清楚，可能是不是一个，是不是不用空格？然后冒号就是这个。第二就开始进行加密了，选中你要加密的文件夹，右键，然后属性，然后选项卡有个高级，高级里面有一个加密内容保护数据给它勾上。加密文件或文件夹时，默认情况下是绿色显示的。注意，如果重装了系统，加密的文件就打不开了，听到没有？就不能重装，一定要注意。不光光是重装，如果说你有开机有密码的，你密码也不能去修改啊，修改好像也不行啊。除了这些之外，有的时候有些硬件换掉了，好像也会有影响，而且打不开文件是没有办法恢复的，因为加密要用它密匙来打开，重装后这个密匙便没有了，所以系统在没重装之前要把这把密匙给备份出来。这是什么意思呢？意思就是说你比如说你加密完之后，你去找到这个密匙给它备份出来。我们看看怎么操作啊。备份密匙，打开英特认识选项工具菜单，然后内容有个证书 A， 加密或解密文件需要用到这个密匙，这个密匙便是证书。个人选项卡，如果也可以用命令弄出来啊，不一定这种方式。然后就是用户名，在个人选项卡上面，在个人上面有个证书，就是用户名，选中它，看到下面有个证书，预期目的是加密文件系统的，看到底下有一个文件的这个预期目的是加密文件系统，就给它导出来。选项要密匙一起导出吗？选择是，导出密匙，默认下一步。导出文件位置，证书导出一个文件，保存选择位置，还原。假设重装完系统，把先前备份的文件拉出来，就要先就是保存好之前的这个点 pfx， 然后双击这个文件便开始导入，导入完之后输入你之前设置的密码，就是刚才讲的密匙可以导出，这允许稍后进行备份或传输密匙，标志这个在证书页面上不需要更改，保存默认就可以了。用这个方法可以将个人的信息文件进行加密。一般来说，如果程序文件就不需要加密了，程序是不需要，就是
文件类型的，比如说 Word、Excel 表格，还有 PPT， 也不要把整个旁幅加密啊。如果整个旁幅加密，它会影响这个解密速度，这个要注意一下。但是这个都是有风险的，尽量少做吧。还有一个，这个家庭版呢是不行支持的，只能这上面这个个人，这个 Pro 是专业版的意思吧？可能专业版。俄克斯比2000，还有 Vista、Win10其实也有啊，不是说 Win10、Win7，只不过它这个文章出现的时候，后面 Win7跟 Win10还没出来，它这个也是有这套加密软件的。看这个没多长，我们看一下啊，这个我们经常有碰到啊，包括我自己都有出现，有的时候好像它就显示一个 QQ 的报错，可能当时没有关完全嘛 ，QQ 一个什么文件报错，故障，如图所示，该文件信息为例，解决。先找到应用模块标题，看一下记录一下报错文件名是哪一个。如果这个报错名是 CW 可立，这好像是一个清理的什么工具。搜索的话，百度为搜索到引擎，搜索该文件，具体的报错的程序是哪一个？如果没有就行了。这个是他说的是叫中国电信3G 最新客户端的文件，也就是这个报错，3G 无线客户端有关。然后根据搜索的找到它对应的哪个模块，或者驱动应用软件和操作系统文件属性是不同的模块，建议进行升级或重装卸载应用。它意思就是说把这个报错的文件重新给它装一下看一下。如果是提示驱动的话，建议去重新下载一下官方的驱动。如果说是系统文件，就还原一下功能测试 ，Windows 系统还原功能试一下。还原功能就是像现在它不是叫还原，它是叫保护。你在右键属性底下去看一下，那个保护的选项栏底下就是还原功能，就是以前的还原。搜索的共享方案为网络资料，这个要注意。关机时如果报错，这个讲的关键点了。如果是关机的时候报错的话，我们看一下，就要删除这个，它前面到这个地方，然后这边有个斜杠。软件说服者，然后微软，再是这一个，然后在 Windows， 这个是Windows NT， 这个可能是一体的，这个可能是一体的 Windows NT， 然后到Curation 这个当前什么，这边可能是一体的，然后再后来这个 AE Debug， 这后面这个可能是错误的什么标识下的关键键值，这个删除，这可能说的就是关机，它这个不是。相当于是不是说把根本问题解决了？在前面这个是可能是解决问题的，后面这个是解决，就是不让它提示这个错误的，把它一个侦测功能给它关掉的意思可能。这个但是操作这个有风险，他也讲了，尽量不要最后一个尽量不要去做吧。